Hello， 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们又在 Vlog 视频里面见面了。本期 Vlog 视频，我将再次化身为一位不正经的汽车编辑，因为本期的视频主题是我要去体验我们的国产飞机 ARJ21 翔凤客机。下午在候机的时候，就看到有两架停在远机位的 ARJ21。不过我本人现在正身处于兰州的一家酒店里，为什么要来兰州呢？因为第一，我还有几天年假没有用完，不用白不用，对吧？然后第二呢，是因为此前在这个微博上看到有一个美食博主，他拍了一家烤羊肉串，特别看着特别的赞，所以你看我这体型对吧，大家也懂得是吃货一枚，所以我也按捺不住这个欲望，所以我就来到了兰州。从机场折腾到酒店大概用了2个多小时，现在是9点多9点半的样子。之前在某点评网站上看这家店的评论啊，说晚上7点钟以后就没有串了，我也不知道是他这个量少呢，还是生意真正的火爆啊。其实当我把要来兰州吃烤肉串这个事儿告诉我的朋友的时候，他们都觉得非常的诧异，因为我从小这个是在新疆长大的，他们就说你一个新疆人为什么要去兰州吃烤肉串呢？我是这样回答他们的，因为那个视频拍的让我一个新疆人都觉得那家烤羊肉串特别的赞，特别的好吃，我觉得这家店值得去试一试。为此我也把今天的酒店定在了这家店的附近，所以我决定现在呢还是先去看一看，就算今天吃不到咱就当认路了。哦，太遗憾了，确实已经关门了，这个也没办法，谁让咱来的晚呢。这家店的门头也确实非常小，我第一遍路过的时候都没有发现。好了，今天晚上就只能先随便吃点了，然后明天准备睡到自然醒，然后过来搞定它。 The next day， 比学校这个便宜一些吗？老板帮我烤一把肉，一把肉筋，还有那个一个馍。一把肉，一把肉筋啊。啊，还有一个馍。10块钱的辣酱孜然鱼，你10块钱辣酱孜然鱼。我现在称了15多。我的吃相就不放了啊，这烤肉的味道确实不错，辣面子看着很多，但其实没有想象的那么辣，价格呢也不贵。对于兰州啊，我总是一种路过的性质，这次呢也没有太多的时间去逛一逛，就当给自己留个遗憾吧，留一个下次再来的机会。好了，就让我们说回本期 Vlog 的主题，ARJ21 国产客机。其实不少人都觉得 ARJ21 的这个外形啊和麦道90特别的相像。还记得2012年我在珠海航展的时候，身边的外国人指着 ARJ21 说，这是麦道 95NG。 这两架飞机之间千丝万缕的关系啊，今天呢我也不过多展开了。上海飞机制造有限公司曾经组装过麦道90，现在呢它又是中国商飞下属的飞机总装制造中心，大家都懂的。其实 ARJ21 在2015年底就已经交付于成都航空开始运营了，我这个航空爱好者今天才来打卡，这也是因为去年夏天 ARJ21 给国航、南航还有东航集中交付了一波，航线更多了，打卡自然更方便了。目前运营 ARJ21 客机的有国航、南航、东航、成都航空、江西航空、成吉思汗航空、华夏航空，之前还有一架乌龙长虹涂装的 ARJ21， 不过那架飞机最终没有交付。这次我要做的呢是交给旗下123航空运营的东航的 ARJ21 客机。这个月东航还和商飞签署了协议，未来将成为首家运营 C919 的航司，不知道会不会也给123航空。目前东航的 ARJ21 主要用于虹桥北京的京沪线，还有浦东出港的合肥和温州航线，所以这次呢我特意先从兰州飞合肥，正好可以衔接中午的那班合肥到上海浦东的航班。 ARJ21 在大部分机场都是远机位的待遇，因为它的这个个子比较矮，不过在北京首都机场，123航空的 ARJ21 可是有靠桥待遇的。在几年前的体验活动里， ARJ21 在一些支线机场也是有靠桥待遇。 ARJ21 的发动机在机身两侧靠近垂尾的地方，如果用汽车名词来形容的话，那它就是后置发动机的布局。当然我相信123航空的名字更被大家津津乐道，有人会觉得这个名字是不是起得太过随意了，不过老子曰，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，这也被写在了客舱内的座椅头片上。 ARJ21 客机采用了二三排列的全经济舱座椅布局，
因为机身较我们常见的737和320窄一些，就实际体验来看，和东航其他新飞机的经济舱座椅空间差不多。最让我满意的还是客舱高度，对于身高不超过2米的朋友都很友好。由于客舱内没有配备 PTV 屏幕，所以 ARJ21 的乘务组在起飞前要为旅客做安全演示，我也是好久没有看到过真人版的安全演示了。然后打开充气阀门 ，To inflate all of this, put the inflation tab firmly downwards. 但在客舱内不要充气。很快，飞机开始滑行。乘务长的客舱广播里也有一个小彩蛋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东方外旅行会员们，晚上好，我是本次航班乘务长，欢迎您搭乘123航空班机前往上海。您现在乘坐的是国产民机 ARJ21-700 型飞机。我们为中国力量的展翅翱翔而自豪。没想到123航空为国产大飞机还专门扎了一段广播词，当班乘务长小姐姐的广播也是相当的棒。可惜飞行这天的天气不太好，不过倒也是蛮应景的。合肥到上海浦东的航程很短，飞行距离也就400多公里，所以飞行高度最高也就到5000多，飞了一个小时出头，我们抵达上海浦东国际机场。对于一个航空爱好者来说，还是很想参观 ARJ21 驾驶舱的，不过国内的航司对安全这块把控的比较严，所以此前被拒绝过多次，这次就决定算了，问朋友白嫖了一张驾驶舱的照片过过眼瘾。落地浦东之后，照例还是原机位，就是我在去兰州之前看到 ARJ21 的那个机位。以后等航展或者公务机展再去驾驶舱参观吧。好了，本期 vlog 就到这里吧。 ARJ21 的乘机体验还是不错的，大家有机会的话可以去试一试，希望等 C919 交付东航之后，我也能参与一下首航活动。最后的最后，我决定再放一个兰州烤肉的视频片段，那烤肉的手法真的是一绝啊，希望你们都是在晚上看到这个视频，我们下次再见啦。